中炮中炮来了，这啥棋啊？这人下的，锤他，将军，冲！对方中路又是放空枪了啊！嘿嘿，这棋下的有那味儿了啊！这人放高球了，哎呀，抓！举8进6，吃吃，马骑退9吧，这样感觉他亏的蛮大的耶，他咋整啊？整不了了，这棋。哎呦，又打这个了，打这个回窝心了啊！对面下的好啊，退炮，吃跳马吧。有点意思啊，这棋下的还能往这儿跳，嗯，
看他走啥。马保国又骂起来了啊！骂啥呢？保国啊！马上就要喂个炮5平8呀，有啥用呢？直接给他勾兑了。吃吃这打死老虎了。将军，吃你看看走啥啊？就飞象吧，要快摆造型了啊！前天偷看王天一下棋，没有啊，真的没有啊！吃泡7瓶9泡我居6平3傻呀！这请求和棋了啊！点旁观的人都看到，我真没有，我真没有啊！我有的时候去看王特大直播的，但是昨天还是前天真没有啊！我怕那个冒牌我的人有什么不法的举动啊！我声明一下啊，昨天前天我绝对没有去看过王特大比赛啊，以前看过，以前也经常看啊，嗯。被盗号了啊？应该没有吧？肯定是搞错了，应该是误会了，应该是一场误会。网上面叫我这个名字的人也不少。抓川干嘛呢？嗯，哎，走啥都赢了，就随便走一个吧。这棋还能不赢吗？嗯，是他狙吧？是他
他车吧将，军，吃他车吧。吃，吃，就是看了有啥好不承认的，对吧？看了没啥好不承认的，对不对？看了就承认呗。哪个黑粉看了冒充我去看的，承认就完了。又不是看美女要偷偷看，对吧？看看大老爷们儿，有啥不能承认的呀？是不是？这已经结束了啊，这盘不能再走了。进炮不就？哦，他先下了将嘛，别跟他搞那么多。将军，先拉皮条啊！吃，先拉皮条，拉一下。这不是优势，这对面就可以交枪了呀，浪费时间嘛，不是？地痞大师来了，将军，为什么还不交枪呢？这人吃，一定要剃他光头吗？将军，吃光他，火了！我操，这人还不交枪，我把他剃光头算了。吃，将军，吃，是他自己不肯认输的啊！别怪我们狠手无情啊！不要怪我们心狠手辣，是对面不肯束手就擒，我只能动粗的了啊！本来我给他温柔的一击，对吧？对面这个现在是他这个不肯束手就擒，我只能是一阵暴力突破，对吧？将军，将军，四文军啊，今天早一点，将军，今天要早点休息，明天早上有重要的任务。将军，早一点嘛，评测的对手传人多一些啊。绝了，没改了啊，下一盘。他掉线了啊！举报他一下。早不断晚不断，现在断，那就举报一下。举报这个应该是越南骑友啊。